线上各位浅显大德，大家晚安。那今天我们爱祥诵经呢由后学来学习导读。那我们今天呢现在就开始恭诵济公活佛救世真经第一遍。济世情生造三千，公正无私可达天。佛用真经传万世，佛法无边化大千。真经应印出，斋消贼持大道真。修身化世立功心，八八圣贤记。佛圣先真发慈悲，得者情生得光辉。东来主气展，普渡三朝开妙贤。应身下凡施天然，中途有缘分，继往开来万八村。白杨逢印道现存，青逢印遗隐。阳光普照道德养，万邦贤养印大同。家家佛光照，灵山如来净观照。无私指点路一条，千经万典有，未闻真经说因由。有缘名师来相求，开泰白杨印。佛经说破朦胧云，善智愚子离苦轮。二六十所依，武器招眼一技挥。莲花座上会丹溪，真则本罗汉。丈六金身照世间，济人醒世归依安。心明善男女，经文悟透莫迟疑。受师点化脱苦知，学至中庸病。心诚把经供佛名，一切灾殃化作尘。道大为天大，至真至贵点灵台。应运开泰万象财，善智慧朗朗。立身行道内外功，理正事明天下通。古今水无错，过误但改入善科。科成过后苦海逃，赤龙及肱骨。自心常念福德高，阖家平安万事和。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。奉行真经脱苦轮，心诚前拜诵。消灾解厄离苦障，逢凶化吉定真祥。朝夕诚心念，心明神清身不颠。万病解却内不残，念经心头正。驱邪除秽是安宁，福如前言亨利贞。诵持活佛经，福慧双增长。诵持活佛经，子孙得安康。诵念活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步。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吉。若为父母诵，父母得长寿。若为王化念，亡灵得超生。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全。全家老幼同生念，老幼保安康。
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。诵得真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仙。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尊菩萨同赞曰：济公活佛大慈悲，为救九六众严灵，了却人生死生路。济公活佛曰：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。不诵此经，碰上神桌，确保额，切持邪魔永消灭。真诚诵此经，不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福无边，保佑安康寿延年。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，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然古佛，10颗手，1颗，再颗，3颗，4颗，5颗，6颗，7颗，8颗，9颗，10颗手。恭诵济公活佛救世真经第2遍。济世情深照3000，公正无私可达天。佛用真经传万世，佛法无边化大千。真经应印出，摘消截取大道真。修身化世立功心，88圣贤记，佛圣先真发慈悲，得者情生得光辉。东来紫气展，普渡三朝开妙贤。应身下凡施天然，中途有缘分，继往开来万八村。白杨逢映道现存，清风夜映余影。阳光普照道德扬，万邦咸阳映大同。家家佛光照，灵山如来见观招。无私指点路一条，千经万典有。未闻真经说因由，有缘名师会相求。开泰白杨运，佛经说破红龙云。善治愚子离苦轮，26时1，武器朝颜一际辉。莲花座上会丹溪，尊者本罗汉。丈六金身照世间，济人醒世归依安。心明善男女，经文悟透莫迟疑。受师点化脱苦知，邪智中庸病。心诚把经奉佛名，一切灾殃化作尘。道大为天大，至真至贵点灵台。应运开泰万象财，善智慧朗朗。立身行道内外功，理正事明天下通。古今虽无错，过误但改入善科。科成过后苦海逃，是龙及公谷，自心常念福德高。阖家平安万事和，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。奉行真经脱苦轮，心诚前拜诵。消灾解厄离苦障，逢凶化吉定真祥。朝夕
诚心念，心秉神清身不颠，患病解切内不残，念经心头正，驱邪除秽是安宁，不入前言亨利贞，诵此佛经，福慧双增长，诵此佛经，子孙得安康，诵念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步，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己，若为父母诵，父母得长寿；若为王化念，亡灵得超生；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全。全家老幼同生念，老幼保安康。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。诵得济公真经，皆悟第一仙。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真菩萨同赞曰：济公佛大慈悲，为救96众严灵，了却人生死生路。济公佛曰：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。不诵此经，奉上神桌，窃宝额，却此邪魔永消灭。真诚诵此经，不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福无边，老幼安康寿延年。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佛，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然古佛，10叩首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灰轻，灵宝齐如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黄桃心，天真说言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眼神兵。云雷震开雾齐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9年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说缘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节连中续，本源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垠3000对合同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自得西来白羊子，香耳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3灾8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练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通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智，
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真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紧领36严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不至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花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夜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世卿之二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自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生，说服蓝颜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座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泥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定。南无天眼太保阿弥陀佛，时刻所，一刻再刻3刻4刻5刻6刻7刻8刻9刻10刻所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洪清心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信经女功洪德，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功功转成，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回于向于天地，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回祖向于先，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回父母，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回向于向于子子女，女，恳叩请辞，恳叩恳叩请辞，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弥勒祖勒祖师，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南佛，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地活佛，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月会月菩萨，会菩萨，慈悲作主，慈悲慈作悲做主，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祈战求争战止争息，止息，世世界界和和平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祈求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世所至导，圣慈昭昭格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真佛，南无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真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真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
各位点文师啊，各位领任、副领任啊，组长、副组长以及各位浅显大德，大家晚安。那我们今天的诵经就到这里啊，恭祝大家啊身体健康啊，万事如意啊，感恩。谢谢红点的师慈悲，大家晚安。点传师晚安了，感恩了，点传师慈悲啊。礼拜六成全班我不能导读呢。感恩了。请问你要跟哪个浅显换吗？看立敏啊，立敏。看，问立敏。